然后他在考虑要不要给你机会。你们愿意做这样的男生吗？所有的注意力全在自己的身上，就是对你完全没有兴趣，或者说完全没有窗口，很轻微。如果想要学习更多的把妹技巧，可以添加我们屏幕上方的二维码，加入我们一起学习，一起进步。你要是温水，需要倒杯温水吧？那是的，这冰水。应该倒杯温水吧？你是来大姨妈了吗？不能喝冰的。啊？你怎么知道？一般都是这个原因啊。你看刚才那个粽子环节了吧？就是我说到这些稍微有那么一点点暧昧的话题的时候，他刚才有一个身体往我们这边靠过来，然后笑的这个举动，但是他又没有承认，他只是说你怎么知道？啊！但是后面你看他根本就没有来大姨妈，就又跑到那儿跟约我们去，在我要跟我们去喝酒。啊，但是他那种举动就是，这女生很习惯这种方式，就是当你有一些突破友谊区的一些行为的时候，他给你的反应就是既不拒绝，也不接受，但是呢，他会让你觉得好像有意思，好像有戏。我说话就这个风格，你习惯就好。挺好的，也挺健谈的，就是很会聊天。我是有点担心刚才说的那句话引起他一些什么不适，就解释一下。哎，但是他给我很好的反应，这个算夸我吗？这就是夸你。那有的人是话多，你多夸几句，你夸几句我骄傲了怎么办？啊，因为我问这句话的原因就是别人说你健谈，千万不要觉得说你健谈是一个好事情啊，健谈也可能是说他意思可能是在干你，说你话多，喋喋不休啊，所以我就问他你是真的夸我吗？我今天挺诧异的，我上次来也是周末，因为坐满了，因为疫情知道吗？哦，他不是都需要像过年那个段时间一样。不是，主要大家都比较胆小，就不出门了。像我们这种头铁娃比较少。那这句话其实是什么呀？就是在制造这种共谋的这种感觉，就我们怎么样，就让他觉得跟你是一样的人，就拉近心理上的距离啊。虽然是一个小小的东西，但是是一点点营造出来的这种气氛。其实这是非常标准的减脂餐，但是你也觉得吃的很好，对吧？很好，而且西瓜汁也是，这个其实是非常低卡的。你看他这个几个动作，啊，就跟蹦迪似的。但是他又说他就不喜欢去酒吧，啊，就是他，就你就会感觉到，就是他是我到目前为止我都用油盐不进来形容他，你知道吧？这其实是非常低卡。他表现得很开心，但是呢又好像跟你有距离感，就是总是隔了一层什么东西那种感觉，很自我的一个人。就这样的女生是很难撩的。就跟我说的。火锅可以吃，但是你不可能顿顿天天都当饭吃吗？你看他头又开始这样，他就是表现的哎，我很开心。但是这种开心，有的男生就会觉得哎，你是喜欢我，但是我很清楚的知道，就是他是我们自己在这儿待着开心啊。但是这个事情跟我有没有关系？我还要一点的去试探下去。这个是意面吗？就这个女生真的很会搞行情，很会搞行情。她，你看我们两个人约会，她都能把行情搞出来。就是你们去出去玩的时候，肯定见过，就在别人不管是酒吧也好啊，卡座也好，就有的女生两个人就很 happy， 对吧？啊，又穿的又性感又好看，很 happy。她其实在搞行情，她是在吸引别人的眼光。但是你真的上去跟她打招呼或者什么玩意儿，你会发现反应很不好。啊，她就知道，哎，又来撩鱼。对吧？搞行情，他只是满足于自己自我陶醉这种感受，啊，就很多你看 Playhouse 也好，去别的酒吧也好，很多这种女生，就很亮眼，搞得很漂亮，但是你跟她打招呼，你发现反应很差，啊，她其实刚才那种反应很像，自我陶醉，但是呢又在吸引别人的目光。如果想要学习更多的把妹技巧，可以添加我们屏幕上方的二维码，加入我们一起学习。一起进步。很多女生男生见到这种情况的时候就开始往上贴了，你知道吗？我们一看到这种情况就心里明白搞行情啊，这就是你在约会中去了解一个女生的一些东西，要透过现象看本质。就这样的女生，你要是拿她当那种跟别人走心去谈恋爱，你就会被别人吊得很惨。要倒逼自己，就是你为了穿的能够露肉的衣服，你倒逼自己去把身材变好。我就是在倒逼自己，我穿这个东西就算不好看我也要穿，我的目的是为了有朝一日把它穿好看。激励自己。对，啊，你看他那个动作就妈的就很会，啊，说完以后啪就拍我一下，就是这种窗口这种小的东西，它总会若隐若无的出来，
但是我是完全不拿那个东西当回事儿，我就知道这个东西很多时候他就是在就搞行情。对，你看他啪就拍你一下，要是一个正常的女生，他这种行为我就知道他对我有窗口。他刚成年哦，他报了驾校，40天就把驾照拿了。你知道我拿驾照的时间是多少吗？几天？16天。当时在北京拿的，应该是你本来就会开车了。我本来不会开，我们那种是集训制，就那种模式现在都很少了。其实这是一个小的价值展示，然后拿了一个华为的，他听不听得进去，或者说他心里面加不加毛不重要，但是你把这个东西做出来。我那个时候正好是刚从上一个单位离职，然后拿了一个华为的 offer 准备去入职，中间正好就不像这种普通的，就中间有半个月的假期，就是这样。女生见多识广了呀，她是不会因为你的一两件这种东西，她就对你心动。但是这个东西多了以后，她的分量还是会一点点加上去。然后我又延缓了几天去，相当于去集训。她是那种20天的集训班，就是每天早上8点到12点，然后下午从1点半到5点半，就每天8个小时在那练车。你看，我就一个反应，就是你说了一件事情，我总能想办法抓住这个机会再展示一波。你看前面已经好几回了，纹身，对吧？什么做医美、减肥、身材，又看到又说驾照，他扯到一件事情，想办法通过这个事情去展示自己，这就是一个肌肉反应了。我们一个车8个人，就是分时段去，但是我是因为请假了嘛，我就一早就去，反正没人了我就练，没人了我就练，没人我就练。说明你还是很优秀。你看我做价值展示的时候，我总要把这件事情说得很细节，就让别人觉得你就是在描述一件事情，但是其实又透出价值来。我是那种，就是一个事情我要不做我就不做了，我要做的话呢，要做到就要做到，对，做得好。你看又开始做价值展示，就要不就不做，我就不喜欢那种啊，不然怎么是学霸呢？对，可能跟那个也有关系。那就他这件事他还记着啊，你看就刚才说的那句话，就说明他其实对我就是这种女生，她是习惯什么呀？叫暗中观察。你很多事情她都会记在心里面，但不会马上做出反应来，啊！但是其实那些事情都是有都藏在心里，她心里面会知道，但是她不会很明显的就表现出来。就是什么呀？就是见多识广的女生，就是你不会被你轻易的价值展示干住，但是很多东西她会记在心里面，她要去前后印证。看你的一致性，然后但是呢，等你把各方面的这种价值全是做足了，它形成了一个闭环，对你有一个完整的这种东西了，确定是 OK 的，他才会对你开始释放兴趣。啊，所以说这就是把妹男的地方，就是他见什么样的男人，估计我都见过，啊，有钱的，有帅的，然后优秀的，啊，所以就不会轻易的对你动心。你是嫌弃我矮吗？不是，是你放弃了一个更高的机会。你看他又有这种举动，一直在肢体上的这种机会啊，就是很喜欢搞行情。对，我们那个时候，你知道为了涨个，主要是那个什么时候？主要我们那个时候没有家长没有这个意识，就是我们那个时候不喝牛奶的。如果经常喝牛奶的话，就会长高，也会长高，皮肤也会变白。但是你看到目前为止，我对他的这种行为没有任何的反应，对不对？稳如老狗。就是我基本上不会对他有什么样的肢体反应，就让他知道，他就是因为是这样子的。我为什么这么做？就是这个女生她会对男人有印象，就很多男人被他们这么一搞，其实已经开始，哎呀，就得意忘形了。但是我给他知道不一样的那种感觉。太搞笑了。上了大学才发现，就是你去踢足球没有什么，全是一群男的在那儿看，但是你去打篮球就围了好多女生。因为打篮球一般都是高高帅帅的。他心里就会想，哎，这男人什么情况？老娘这么勾引他都不为所动，好像有点意思哦。就是这就干渣女的一种方式，不能说给你点阳光你就灿烂，必须得稳住。如果想要学习更多的把妹技巧，可以添加我们屏幕上方的二维码，加入我们，一起学习，一起进步。